那南方现在就保留最好的祠堂，大部分还在南方，北方就完全破落，甚至被拆了当文物都卖了。对啊，然后北方呢，是北方的整个农村呢都是非常分崩离析的那种小自私小个体。像这个南，尤其我们说的是岭南哈，比如广东、广西、下这个福建这些地方，还包括江西一些地方哈。它是一种大自私，就是这种一个村是它是一个自私的现象，而且非就是它那个这个就焦灼在一起，你弄不动它，它的这种速度就是它凝结速度特别快。你比如啊，就我想多年以前啊，我到法国去，法国去都温州帮，法国当时呢，这个有好像几万温州人。他们迅速就能集结在一起，马上就凑钱，而且那个凑钱的方式特别简单。比如说今天我们要做一个事儿啊，说需要3万块钱，咱这屋里有几个人，30个人啊，一人拿1000，叭，这钱就扔上了，不需要借条，没那么复杂，什么都不需要，就是他们就在这桌子上就完成了。那北方人，好家伙，就算弄，他说我拿1000啊。俩月了，那1000还没拿出来，你说是不是就这个意思？所以你就看出浙商。对，经商而且他首先他我刚才说他凝结速度非常快，就表现在这个资金的印上，愿赌服输。对，当时是什么呢？那温州人呢，可有意思，他们跑到那个法国去想都想发财嘛。一看呢，最简单的发财方式，你开不了餐馆呢，就是卖东西嘛。一看卖什么呢？埃菲尔铁塔底下小模型，哎，模型全是黑人卖。对。黑人就是干这个时候都是北非的人们就买这个多少钱，那时候还是法郎呢，就40法郎。温州人买一个回去啊，几个人几十个人攒一个班子拿回去，一礼拜以后上来了哈，说多少钱？8法郎。你连卖40法郎的，非洲人就根本就不知道该怎么对应这件事儿。他不是你卖40，他卖38，你们俩来回去当场就全灭光。灭光以后就全是温州人卖，温州人原始积累完了以后夸就都退了，不玩这事儿了。以后黑人又冲上来以后呢，还是40，一点进步都没有，一点进步都没有，就是他们那脑子都不灵，都是个体的。所以你看这个就是温州啊、潮汕这些人在全世界的那个经济上的成功，一定有道理。他就是文化背景。你忘了前些年那个温州炒楼团吗？你弄不动抱团儿，对，一买一栋，对，那家伙，对，所有人在这上没有人退缩。我们都是什么呢？北方的很多文化都是嘴上说特凶，说咱冲上去干什么事儿哈，然后心里想我才最后一个。问题是他不是一个人想，是每个人都这么想就完了。如果100个人冲上去有一个人这么想，那没关系。问题是100个人有99个人这么想，这事儿根本干不成。其实呢，就是说，所以说咱们看到跟这个活化石一样，你知道吗？但是当然，你知道它是在一个逐渐没落的过程当中，就现在可能就在这个一些边陲的地方，你看还能存在。但是大部分地方，我倒是想起您的另一篇报道，你记得有个叫周雨欣的吗？前些年。那个小老板杀了是吗？老婆杀了谁？杀了10个。东北辽宁的，对，应该是他去采访，砍了108刀那个吗？不是，《水浒传》啊，不是，他杀了得有10个，11个还是12个？哎，债主，当时这个事儿闹得特大，我就是看他那个报道，我就发现呢，你的这个记者写的非常谨慎，就是这个写的，比如说，说他家里有人得过精神病，那马上就是说，哎，你不能说他是得精神病，得精神病他这个罪行，对，应该不要惩处啊，所以你写的很谨慎，是的。但是我记得你有一句话，你就是大概就是说呀，这个剧烈震荡的乡村和这个什么城镇化，不是这个小老板他的生活经验所能承受的，没错。我当时就不知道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我明白，其实我做记者那7、8年啊，就经历过很多类似这样的案子，就最后你看到那个社会环境那根儿上，这句话其实就是我最强烈的一个感受，就是说什么呢？比如说原先老百姓，他就是一个安安静静的说你家日子过好一点，我家日子过差一点，但是也差不那么多，对吧？顶多说你家盖了5间新房，我家还是破房子，对吧？就是这种市场经济的这个环境之下，大家的那种创造能力、财富的能力啊，拉得不那么大，但是一旦这个地方它会被一个更大的外界的偶然因素所触及，比如说修高铁要过你们村，咱要征地了，对吧？或者比如说你这个地方被一个房地产老板看上了，咱要去盖楼了、征地了等等这些的，他就在短时间之内，或者说有一个什么工厂啊开到你这儿来了，他就会在短时间之内一部分人一下子就
就偶然因素它要爆发了嘛。对，比如说征地一下子说，你说一个平平常常一年可能挣个三五万的一个农村家庭，一下子补你300万，嗯，就是人啊，在这种突然到来的这种机遇和财富面前，他其实没有承受能力的，人也没有，更没有那种驾驭能力，所以他就会去有各种稀奇古怪的事儿出来，啊，他有可能说膨胀了，拿这300万去赌博去了，那你一赌肯定出事儿，啊，也有可能是干别的去了，说我头脑发热，我要去做大生意，我要去盖个工厂，但其实你没有能力去驾驭这么多财富，你没有能力去搞那个工厂，那么就欠一屁股债，完了又就开始出现各种问题。哎，这个是我那个画的，就是。所以说，你看咱们这个城镇化的过程啊，其实这个震荡啊，这相当大。有时候看的有些奇怪，你像有一个城市，我就别说那城市很很有名，你知道那城中村，那个你见过没？有意思，一下全变成百万富翁了，就他们那个村儿。然后呢，你天天晚上去集体打麻将。几十桌每天晚上就打麻将，这个现象非常严重。就是在城市扩张的时候呢，就是城乡结合部都要发财嘛，发财以后呢，你比如你就那咱们别的城市不说，说北京总城，对不对？北京的很多就城乡结合部一到改造的时候，一个家庭弄个10套20套房子，然后它就变成什么呢？它变成这个社会的一个寄生的这么一个夹层，这些人就靠寄生活着，把房子一租，你比如。我们那个地方啊，它在这个城区和机场之间，在这个位置，我原来认为那房子能租多少钱，不值钱嘛。我后来发现那个房子跟城里房子差不了太多，但是它一下来了这么多套房子，它的生活马上就变得，非常的腐化，就是吧？它闲着开这个豪车，那他不知道该怎么弄，所以它就会出现房贷，放贷肯定不是银行利息，就是高利贷，是的，就会出现各种人命就出来了。最后你把人逼死，他就把你弄死，就这么个事儿。所以恶性案件就会增加。所以方舟，你看你是作家，作家应该观察社会心理。我就觉得这个中国今天很多心理需要适应。你比如说，包括说熟人社会，像你采访的时候，那他但是现在很多人又跑到城里去了。他实际上。我甚至觉得现在可能全体中国人都需要适应一个从熟人社会向这个陌生人社会的转变。您刚才讲语言，我有一个特别，我一直想跟你讲这事儿，挺有意思。我觉得我都是一个熟人社会的人，因为那天我看一个英国留学生写，他说我们到了英国，我才发现呢什么叫陌生人社会。不就是说每天告诉你新闻的是陌生人，对吧？你病了照顾你的是陌生人，你死了烧你的也是陌生人，把造你那盒的都是陌生人。他说但是呢他注意到比如在英国陌生人见到面也很可以信任，就是你比如说那个送报纸的有时候啊就给你送车库去了，那门都不上锁的，他跟房东说这还了得，房东表现的没什么了不起嘛。他说像我们到那儿啊就完全觉得一开始啊很难适应，比如说办个签证，本来有陌生人社会有很多你办签证啊，到哪儿办什么手续啊，他说这些说明书我们都看不懂。我就想到我自己，我就觉得呢，你看我虽然在现代城市生活，我就发现了我在某一个语言上就是失聪，办个驾照办个签证我就发现呢不会窗口里的工作人员跟我讲的话我需要他重复好几遍我才能听懂，但是呢我就发现实际上我之所以还能活着是因为我的朋友这个加起来是一个百科全书，我非得从熟人这儿听，哎这事儿怎么办，医院怎么挂号，我要是按照那个陌生人社会那个，我就发现我到派出所我都听不太懂。对，其实我有朋友也是这样，他我就潮汕这边的朋友，他买什么东西他要看他的朋友圈，看他的这个潮汕老乡在卖什么，他就跟这人打电话说我要什么什么，我说你为什么不用淘宝，他说没有淘宝怎么会有这种东西，从来没有用过淘宝，从来没有下载过。所以我觉得这可能是一种此消彼长的一种关系，就是当现在年轻人他们就是熟悉了各种这个手段和技术手段之后，他对熟人社会的依赖性就降低了。但是我觉得你对这个各种技术手段包括对市场社会不熟悉的话，你对这个熟人社会的依赖程度就会变高。你像你去东莞啊什么哪里去采访，
你是不是觉得，你比如说，你像我们在香港就知道，就是东莞商会啊，哎，什么潮汕商会啊，特别明显，就他们还是保持着这种，就是你不是熟人社会，不是熟人社会，你连发财都发不到。没错，特别明显啊，我做过一东莞的报道，那时候我们就专门我想去了解一下东莞这个城市很神奇嘛，就是它既不是特区，不像深圳这样有名分，对吧？但是它的繁华和发达程度，就是超乎我们想象的。对，所以我那个报道当时很有意思的一个发现是什么呢？就是说早期东莞来投资的这些老板主要是港商，嗯，而那些港商其实就是当年从东莞逃港，那个逃港逃出去的，哎，然后老乡啊、堂兄弟啊什么的，在香港立住脚了以后，办过七八十年代，办过工厂，积累了一点资金，所以到了80年代初，那个东莞当时这个就是领导层、市委书记、市长很开明，他想一办法招商引资是怎么着呢？就去打听在东莞谁，你家谁当年逃港出去了，你家这有什么亲戚在香港那边办工厂的，哎，就是让你去香港去跟他好好吃好喝，把他劝回来，能不能回老家办一个工厂？嗯，就整个是这个同乡会当年这个家族一串一串的给拎回来的。嗯，哎。你说这个改革开放之初，你发现没有？他还是爱国华侨，对对吧？带来第一波，对对对。他这个本质上还有点投亲靠友的意思啊。他，你刚才讲这个熟人社会和生人社会之间呢，主要的一个问题是我们今天没有信任，而且是缺乏，就是极度缺乏信任。你做什么事情，尤其跟你近的，比如你家里请一个人保姆，你第一个你要防止他拿你东西。他确实拿你东西啊，不是每个人都拿，他准有人拿你东西，而且一旦拿你东西，这个事情被放大以后，所有人都开始不信任啊。过去我们小时候就没听说过，就是家里请的人去拿你东西，怎么可能呢？然后还有什么呢？就是你看到大量的新闻报道，比如那天我看一个人说他那个孩子小的时候半岁的时候请了一个保姆，结果两个人一忙，那保姆抱着孩子没了，一走26年，那谁受得了啊？所以这种事情呢，他在对社会的打击是非常大的，那么就只好相信熟人社会。熟人社会这个有一个特别逗的事儿哈，就是他在南方，就我刚才说他如果有个特定的原因封闭环境，他保护的比较好，一旦他是一个开放环境，他就出现一个现象叫杀熟，那就死了，啊，对，没错，就连生带熟全死了，所以咱就变得束手无策。所以马爷，您说现在很多时候我就有个犹豫，就是该不该找熟人？你就失聪了嘛？就是你生的也不行，熟的也不行，我没这能力。不是，我离了熟人，我发现我没有在陌生人社会就客厅按照章办事的这种能力比较弱。但是就像您刚才说的，比如家里请保姆，好，你找一陌生人来，你防跟防贼似的吧？好，也有那个。农村里有亲戚，嗯，来照顾孩子，嗯，结果呢，整天这个老婆抱怨喂奶的姿势也不对，又这个也不对不对，但是没法说，那是亲戚，嗯，你那这个有时候你找一熟人来，嗯，我现在觉得就有两方面，你比如说啊，有些时候你办个事儿啊，就好麻烦，嗯，真的。认识一个人啊，就认你就这太家伙太有用。你不是说哎，尽管谁都批评说医院那个排队的那怎么着加塞儿是吗？那换了你要是医院里认识一人，嗯，我也加塞儿，不是这意思吗？对吧？对啊，对，就是太省事儿了。嗯，可是呢，你又会发现呢，现在很多时候我都在犹豫，嗯，就是好像又不合规矩啊。不仅是不合规矩的问题，就是你要不要欠个人情啊？就说，哎，这个你这找了人家帮忙，哪怕人家不找你来，得还回去。那天我看一网上一文说的挺有意思，就是你今天这个社会本质上你这个账怎么算？好，他在一个城市结婚，亲戚说送你一个三门大衣柜，对吧？然后呢，这大衣柜呢是找这个火车这个什么叫零蛋呢？是什么运来？还是说不用？我给你找一司机，找一司机都是哥们儿，都是朋友。司机带他这亲戚装着这大衣柜夸给他送来了，好，人情太大，送来了之后呢，他们家呢就在庐山脚下，嗯，然后就是这司机说呢没去过庐山，第二天呢还要陪游陪着上庐山，挤在这个得吃一顿，还说第二天也没在你家住，就我们连夜就回去了啊。最后他算了算，比火车运费贵3倍，而且呢，你永远觉得欠着他的，对对。
就我觉得人情是个很微妙的事情。我记得我小时候看一个笔记小说，然后里面就讲到有一个人他到同乡家做客，就因为他曾经帮过他同乡一大就是一个大忙，你知道，所以他就觉得自己很心安理得。他晚上就听到他的同乡跟他老婆商量，然后他跟同乡跟他老婆说，说这人曾经帮过我一个大忙。他老婆说，你这样这样做还得上这人情吗？同乡说还不上。然后那时候那你再加码再这样做呢还不上，再这样做呢还不上。那老婆说那就只能把他杀了。然后这人是听到连夜就跑了，你知道。所以我就觉得确实你有的时候你也不能帮人家一个大忙，人家觉得还不上反而造成很大的一个负担。我一个朋友他就干脆去了这个眼中钉。我一个朋友他就形容挺好，他就是说帮忙这件事儿，他就分利息和本金，就你帮点相互帮点小忙，你动的是利息，有借有还，钱生钱。但你如果动了这个大的本金，你帮人家忙也好，你被帮也好，你都要考虑到你能不能承担这个后果，你有可能就被干掉了。对，马爷，你现在求熟人帮忙是个什么心理？我现在就很痛苦嘛，就你看我没求过你吗？啊，我有求您了，就是人求您比较多。是这样，不，就是你求一个人呢，今天你会有一种内疚感。尤其像我们这样啊，就因为我还有一个年龄，就是我年龄比较大了，然后呢你还有一个假象的社会地位，然后你去求人家，人家就有人办不成的时候，他会特别努力，哎，啊，特别努力，还交代不过去，啊，交代不过去，弄得你还很痛苦。所以呢每次都是会试探，就是哎，谁有什么个路子帮什么。我们今天确实是一个人情社会，就是你没有这个路子，你很多事就死活都办不成，最后突然你找到一个人，就很简单就把这个事儿办了。对，那所以你就被迫想相信这个熟人社会啊，相信我怎么信任你。过去那种生人之间的信任就是丢得一干二净。我就讲一个事儿啊，我刚才你们讲这个生人熟人之间，我忽然就想起一个事儿。我想想，我结婚都30多年了吧，就是我老婆那时候刚跟我结婚啊，那时候她自个儿去杭州，去杭州呢，到杭州以后呢，她要去到灵隐寺进去拜佛。她拜佛的时候，她比较信佛呢，她就说我身上不能，第一不能带钱，第二不能带什么，就什么都不能带。然后她就把一个书包呢，把她的钱包、书包和身份证件什么全搁在这个书包里呢，就是她路上认识的一个人，她给了这个人，她说我进去拜佛，你等我哈。他一进去呢比他想象的时间长，大概有2个小时才出来，那人还在路边等着他。你今天先别说有没有这人，今天谁敢干这个事儿，你根本不认得这个人，就不认得，就非常信任。那时候那个社会，这时候我说就大约30年前的社会是如此的信任。如果不是一个如此信任的社会，他也不会去做这个事儿。今天有没有这种人，我想依然有这种人。但是没人做这件事儿，人有的是，不敢给。我今天给你我就敢，但是人家不是，假设你不谁都不认识你，对呀，咱们在座的人都会在那儿等2小时，但是谁会信任你呢？这是有个问题。所以您知道，就是我记得是陈寅恪啊，现在要读陈寅恪嘛，是吧？讲过一句话，就是说这个道德变幻的时代啊，他说有一种人叫巧人，有一种叫拙人，拙人啊，就是巧人就是享受了新规则的权利，用新规则的权利避开了旧规则的义务，哎，用旧规则的权利呢，哎，避开了新规则的义务。他说这个拙人其实就是老实人，就是笨人，就是承担了双重的义务，没有用好权利。哎，对呀、啊。对，但我觉得其实在现代社会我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我以为我是摆脱了熟人社会的一代，因为我也没有什么这种亲戚朋友也都不在，亲戚也不在北京，然后我也减少自己的社会需求来降低自己的社会关系，你知道，我就我不帮人，人家也不帮我。但我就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在现在这个你不知道谁就成为你的熟人。我那天遇到一个事儿，我很苦恼，就是我的中介，人卖我房子的中介，他找我借10万块钱，他说姐，这关我实在过不过去了，我找你借10万块钱，他说我们都很熟了，我就觉得怎么说我们就很熟了，但他认为你看我天天见到你，我还给你卖了房子，我们就成很熟。然后我最后没借给他，但我内心非常的纠结。然后我妈那天还遇到一个事儿，就是因为每天找我们家送快递的都是同一个人，然后那个快递就说大姐，说你借我5000块钱吧，我们都那么熟了。然后我妈就很害怕，你知道，因为那人他是个我们家的快递，他知道我们家住哪儿，他也知道我们家的情况，所以我妈说怎么办，然后就给他打了点钱，说你别还我了，但是就把他拉黑了，就很害怕。所以我觉得当今我们好像觉得技术这个导致不是熟人社会，但有的时候你生和熟的界限也变得很模糊、哎、你说这我想起来真事儿，我们家亲戚发生的真事儿，
吓坏了，就是。就是他们住在十几楼，然后呢，那个有个保安，这个保安呢人挺好，所以呢每天见面点头，就是这种关系，每天见面点头，有时候呢看你拿的菜多，帮你个小忙，这就算认识。但是就有一天呢，他那个叮，那个电话响了，他这个保安说的很突兀，说是这个我老婆从村里来了啊。今天晚上能不能在你们家住一下？哇，那你这比借钱还恐怖。就是说，他不用住睡卧室，就是你们家不有个客厅吗？他就在你们家客厅地毯上打个地铺就行。你知道这会给我们家这亲戚他带来很多个恐慌，你知道吧？因为首先就是说，为什么选他家？当然不好，当然不可以，但是呢，怎么拒绝他？你知道吗？又怕说，他怕后果，甚至说，哎呀，要不要投诉啊？但是有时候又不敢。对，说这你得罪了他，对，你知道，你这个完全不知道，说这事儿怎么办呢？最后就是说，咱们给他找一个招待所，酒店啊，找一招待所，把老婆这个安顿好，然后呢，就从此呢，见面还是打招呼，你知道吧？就害怕。然后害怕，最后呢还给了他200块钱啊，对，这很好，就是怕，就是你就让他欠着你了就好一点，你欠着他肯定是不好。你知道，就是我们可以理解吗？就是说认知不一样了，就是我觉得这是不是就是一种就是他的乡村生活逻辑？你也不能说这个保安他想的不对，不一定，他是不是在村里呢？就是觉得咱挺熟了，我天天见你，我老婆到城里来又没钱住什么地儿，没地儿住，今天就在你们家哭就一晚上，有什么不可以呢？你说这是不是一种他的觉得熟人的？对，这就叫假熟社会。对，我们今天就进入一种假熟，天天见不一定熟。对，现在都是假熟。有人就是莫名其妙就是那种，你说你不熟吧，你确实认识这人啊，然后他提出的条件，你认为就是非分的，但他认为是在。不仅是合理的，还是在合理的范围之内的，对，所以他不觉得是个事儿，他觉得你那房子空着也空着，对，这就是他去，他你们家客厅反正也没人呢，我帮你，我还能帮你干点活呢，对，是不是？对，我也不收你工钱，怎么说呢？所以这里呢就有很多问题，你比如说，就刚才我说，就是家里进生人这个问题啊，现在有很多人，他比如生孩子或者各种情况，家里要请人。请人呢，无非就是要不然家政公司，要不然就是找乡下，就是老家的人。我有一个朋友，那事儿他后来事儿巨大闹的，就是他呢，就请的这个老家的，而且这老家呢，就是老家的老家，反正拐来拐去的都是那特远的亲戚，就还是沾亲了，因为乡村这种沾亲是说不清楚的，就比较远。他是。需求远的时候他就特远，需求近的时候他就特近。是的，乡村人就有事儿了，咱就是真亲啊。对。然后呢，他呢，他不喜欢收藏吗？他就看拍卖会，突然看拍卖会，看一副对联呢，说：“哎，这对联不是我买的吗？哎，怎么在拍卖会上卖呢？”然后呢，他就去看见，我说，他就问我。我说你确定这是你的吗？他说我怎么不确定？我花十好几万买的，怎么能说了一大堆？然后我说那就是从你们家跑出去的呗。我说你家里会谁拿呢？你老婆还是不能拿着去卖嘛？那就是家里的人。结果呢？我说你不能动这事儿啊，你直接报案，他就报了案了。报了案，这边呢公安局去了，跟拍卖行说这东西先停，因为他能出示发票，他买的发票和什么，他这个很证据很完善。让公安局就把保姆从他们家带走了。带走以后，公安局马上就把他给叫过去，说他拿了不是这点东西。然后他一下就愣了，结果那单子一看，拿那东西多了去了，多了去了以后怎么办呢？他这个公安局就跟他说，现在我们正在侦查，就没有立案。如果立上案，你是没有权利撤掉的，告诉他了。那么他回去跟他老婆一说，他说那怎么跟老家交代？那老家的人全会来。你把他抓了判了刑，老家人全算你们家人了，这怎么办呢？啊，而且呢，东西绝对追不回来了。就是你把他判成刑，你顶多就出一口气，钱是回不来了，但恶果会来。没错，老家的人你伤了整个网络，想了半天，网络想了半天要把这口气儿全吞了。他说：“那我就领回家来教育。”
对，比较痛苦吧？你说是不是？啊，一点办法都没有，法理和人情啊，对，解释没法弄啊。你说魏老师，你经常跑乡村这个采访，你有没有感觉到这种现在我们的不知所措？就是这种人和人之间的界限和关系，每个人的定位差异化特别大。原先是比较稳固的，我村里的定位就是这么样的，对吧？不管是你的这个血缘、家族的这种亲情关系的远近，它基本上是农村，我觉得是以这个来定位的。但是因为很多这后来这农村的出来打工了，然后在城里的有的发了财了，有的没发财又回去了，就整个的这个关系远近啊就模糊了啊。城里也是一样的，你知道他你讲没有？而且我是觉得是不是在一个封闭环境中，他有自己的一套信用体系。你比如说这个，大家说这个人品不好，那我们都知道这个人。但是你一旦产生了距离，比如他来到城里，或者他就脱离了这个信用体系和惩罚体系，他又不受法律惩罚，又不受人情惩罚。所以这个就是还回到刚才马爷说的那个，这我也特别好奇啊。就是我因为全国采访，基本都走遍，我感受比较明显的就还是。福建、广东、浙江，就这些地方啊，他那种坚固的那种宗族关系也好，家族也好，同乡关系也好，他是这种相互之间的信任的契约还是很强的。对，就为什么我敢啪借你几万块钱不用打借条，那是因为我背后有很强的你这种网络的这种契约在这儿，就是我觉得你这人肯定跑不了，你即便这笔账赖了，说你真不还了，第一我认了，第二关键最大损失是对方，就你再借不出来了。你在这个网络中失信了，对，你在这个网络里面失信了，这反倒是北方这个东西是松散的，松散的，南方的那个就是我们用，而且似乎你觉得他们在他们的这个圈层里还能持续，对对对吧？甚至在这个也是华人当中的一道啊，就在全世界都有，他就有凝聚力，他抱团生存，对吧？他这种凝聚力呢，导致呢是什么呢？导致他帮派。你比如就是这些年少多了，前些年像台湾啊什么的，什么独联邦啊什么各种帮派，它一定都是这个文化。它这种文化中呢，它在表述的过程中呢，如果它有一种它自认为优于你的语言系统，就是咱俩说话他们听不懂啊，同乡这是不是优越？就咱俩感到优越，他们俩可能看着我们俩很傻，说还说的叫什么话？过去北方人说南方人说鸟语是吧？那是你蔑视他，但是他说这个话的人，他觉得你不行，你听不懂，你一套语言系统，我两套语言系统，我就优于你。双语是不是这个意思？所以过去那个为什么就我原来讲过哈，就中国早期做生意发财的全是特殊语言系统的啊，中国四个种啊，中国四个地方的商人是层出不穷，一个是潮汕地区，一个是闽南地区，一个是就是温州，还有个宁波地区，就中国的大商人你挨个排，就你能说出名的全出这四个地区。而且你感觉啊，这个思想改造还真没咱们北方人彻底，是吧？咱们你比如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在有些像你说的这些宗族社会里啊，他在这个圈子里，你比如说他对外界社会的法律和道德是个什么态度，就像蔡东家他们你知道吗？我见过这样的人，就是你比如听说谁家被公安局抓走了，对他来讲是不问对错的，然后哗一百多人聚集在一块儿，想怎么办，捞，就是给他送钱，对，给他送钱，对，他完全是一个这么操作的。那你不是他不像咱们，咱毕竟知道，哎呀，犯法了，是吧？他都躲着，躲着，对，千万别沾着包，对，千万别沾着。你就是说，你看他们就是等于说在咱们那个新中国有几十年，其实。中断过，但是呢，后来这个根儿的深呢，就是你看，一过去了那个时期，哗一下。